上面满满都是辣椒。这么吃起来可太贵了啊！蛮黄的这个，上头神器，羊肉。哇，好几天没吃羊毛骨了，感觉好香啊！给我大蒜子来两瓣来，这肉不吃蒜吗？香味得少一半啊！镜头啊！哎呦哇，太香了！这把镜头啊！这条火候掌握的恰到好处啊！一口大蒜椒味滋儿就上来了。哎呦哇！对的。这麻椒粒，哎呦，干嘛了？
Oh my god！哎呦，太贵了，直冒汗了都。对不对？哎，我没介绍呢，这是我媳妇儿啊，我媳妇儿也玩快手的，我把我媳妇儿号冲坑底下了，爱美的姐妹可以看看啊，她是卖化妆品的，卖服装的，爱美的你给我种茶吧。好喝吗？好吃，尝尝去。你尝口吧。再来一个。这别忘记了。哎，别吸了灵魂。哎呀，对。哎呦，能要放这儿，这家跟带劲着来的，阿香，小毛圈，谁找啊？啥都知道，吃。没有别的吃。什么味儿了？多好吃！上头面圈。哎呦我的妈！来两根吧。啊！这馅儿，哎呀，来一个啊！